好，各位观众啊，今天跟 Hank 我们在这里吃饭啊，然后刚刚顺便聊到，我说，哎，赶紧这个拍个视频来给大家看一看，说，因为我们刚刚正好在聊说南京的房价怎么样，因为现在在链家上面，他把历史成交价隐藏掉了，我是看不见南京房价了，所以你作为一个南京人，这个情况这个我们讲一塌糊涂啊，因为就在之前，我2022年又买了一套房在江北，我就是那个那个接盘侠，也不是接盘侠，当时这个我觉得2022年的时候，这个房价我觉得已经跌到底了吧，是不啊，是可以这个稍微出手了啊？哎呦，没想到没想到被人家彻底的洗牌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当时买的应该是4万3左右4万3一个平方，一个平方在那你江买的是北新区。很好的豪哎，对，宅啦，这个是这个叫四房然后一哎呦，梯一户然后这个现在嘛，这个房子至少亏掉200万至少200万。最夸张的，我们这个江北有个叫保利西江悦，嗯高峰的时候3.6万7，嗯。现在1.2万。那就是跌掉了3.6万到1.2万，跌嗯，掉60%、70%都有了。70%。就现在这个房价，哎，好，谢谢啊。谢谢。在南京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基本上已经回到了2015年的时候的房价。那基本上上海好像也差不多这个样子。所以这个没有办法了。你有什么没有办法的？因为这个是国家政策，然后大家，现在对整个的这种，我们都说嘛，买涨不买跌哎，越跌越没人买。然后那你那个大家时候跌了，你咋买的呢？那个时候，我当时觉得，哎呀，这个东西跌到差不多了嘛，是不是可以这个稍微的这个抄个底呀、什么的？哎呦，不能贪心啊！不能担心。我也是在23年买的，我是22年把房子卖掉，23年买了个小的，然后呢卖掉还算好，对吧？那等于是卖在一个还不错的价位上，买进嘛完蛋了，我买进的房子到现在也跌了1/3了。那你里外里卖了加这个还挣的，还挣的，因对为我卖掉的的是相对大一点的，买进的是等于是我是 downsize 了。那你没问题啊。我们现在这个就是没有这种，所以就是200万。你要挣200万，真的是辛辛苦苦啊。对呀、所以我们开玩笑，家里开玩笑嘛，说哎不要想了，那个你就相当于做生意赔掉了嘛，那怎么办呢？就是做生意赔对，掉了。你就是做生意赔掉。就是对，你赔掉了。说对，不是相当于，而且是就是在国内买房子其实就是个做生意。对原先是闭着眼睛能挣钱的，那个年代都是这样的，但现在所以大家这2年不是在讨论这个康波周期嘛？康波周期说这个还会再涨吗？到2030年这个康波周期怎么样的？然后最近这个国家也在这个督促大家多买房但是他们不是说嘛，越叫你做的事儿，你越不应该做，对吧？他拦住你的做事情，你应该早做，一定要做，对吧？当年比特币这么低的时候，拦住你不让你买，你赶哇，快买。你不得了！你那个时候如果比特币高了，对吧？我说这个比特币，我们还有个笑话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当年这个比特币，我们是在 QQ 上，我们同学分享给我了，我忘了是2个什么，我们用它充了这个 QQ 币。比特币从 QQ 币，当年我忘了是哪一年了，就是我同学他那个时候是一个就是比较前瞻性的，喜欢玩这些东西的人，然后他当时跟我们说的我们都不懂懵懵懂懂的，然后他们当时充值，拿这个东西说当时可以充值什么什么，忘记是充 QQ 什么，反正我记得非常清楚，他们是充东西了完蛋了！你就像当年很著名的那个，就是用了多少个比特币买了2个披萨的一个美国人，现在那个披萨就是好像都得多少亿了，他那个披萨的市值，这个不得了。有的时候我觉得就是你赚不到你认知以外的钱对就是这样子的。天哪！所以作为一个当事人，你像你这个没有办法的你亏钱嘛，只是一个心态的问题，但事实养成了，你没有办法。所以很多人他会说，哎呀，这个亏钱焦虑想这个事情不能解决任何问题，做生意亏掉嘛，你就亏掉了只能这么想。你属于大气，但有的人他不是大气，也没有有办法。的人没办法，有的人就跳楼了。跳楼倒不这么你夸张。可能就是比如说，你也不至于说银行贷款还不起或怎么样但有的人其实就是。但是你知道吗？现在这个银行贷款可以暂贷的，就是以前你贷款，
你还不上，银行会催你啊，然后会把你法拍啊。但现在不会了，因为他不要变坏账。哎，他现在这样的，就是跟你商量，你不是房贷说这个1万块，好，你还不了1万块是吧？那你就能不能还每个月500块啊？或者你现在只还利息，本金可以往后给你攒个5年8年啊，都是套路啊。对，因为银行也有指标，不然你这个就变成坏账，坏账率高，它可能也有 KPI 的这种要求，肯定有的。哎，那他们这个压力也很大，对的。所以整个这个如果真的这个就是坏账类连锁反应，坏账其实就是国有资产流失了。现在就是讲要国有资产不能流失，所以很多其实做怎么说呢，体制内或者国企的，他其实没办法做事情，也是因为他头上有这道红线，就是你做什么事情，你不能国有资产流失。就是我前2天也听到一个事情，也是那个上海，那现在这个化债呢，你听说吗？化债，政府化债，对，现在什么这个叫城投公司化债，其实我们看到了城投这个负债之数只是冰山一角，其实很大的，哎，没办法化债现在。所以中国有些地方真的是，这个政府真的是已经是没办法，举债已经举了，因为他原来是地产经济嘛，所以当年是用这个要发展经济，没有钱那就卖地皮，然后循环。那现在没有地皮卖了，怎么办呢？没有好办法。所以我们现在之前一直在想办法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新的经济增长点。哎呀，你自己看，就是说在这个大环境下，你自己看看。现在最大的问题不是说别的，是我觉得大家有什么失去了希望。以前你做生意，你信心贵如油啊，你可以觉得，哎，我现在的钱我花掉，我3年5年以后我肯定能赚回来。现在是你没有这个信心了，就是你已经没有信心去赚这个钱，或者赚不到。很多人就说我宁愿躺平，我也不要不要折腾。或者我们给别人建议也是的，就不要躺平。你周围如果有人说我现在要什么倒腾什么，大家第一反应说，哎，你别，太平一点。对，不像过前2年就说做搞，我跟你一起搞，对吧？现在大家第一反应说算了，太平点。有人来找我做什么事，我也是第一的。算了，太平点。因为在这个情况下，真的是没有办法。大环境促就了现在这种决定，也许我们大家也是一样，大家都理性来看待这个事情嘛。以前，你看这个，就比如说我们这个餐饮，在南京这个叫6个菜99块钱人民币，你能想象吗？团购券，对，我们当时开玩笑，我们说这个6个菜99块钱，你去菜场买回来烧都烧不出来。我跟你讲一件事情啊，我这2天住在金丝丽喜来登。你老南京你知道做这个酒店对吧？很好的，说了也是离新街口这么近的一个对吧？外资的这么多年的一个好酒店。然后呢，我今天在电梯里面看到，在喜来登的电梯里面，他贴了一个广告，什么呢？就是他的餐厅和光餐厅，好像是叫可以吃面，鳝鱼面。你们知道，你们南京叫软兜啊？软兜，对，我们上海人叫鳝丝啊。多少钱呢？36块钱，在5星级酒店吃这个面，很便宜啊，36块钱鳝丝面，很便宜。你在上海街边的这种店吃碗面可能也要30，它5星级酒店。而且更搞笑的是什么？今天早上我没事干，我在刷抖音，抖音上有团购，我突然发现说团购，因为我就坐标在喜来登，他就帮我推到喜来登，团购上更便宜，9块9啊，9块9不至于，20几块钱啊。在喜来登吃碗面，我相信这个面不会差到哪里去，因为它毕竟这个标准还在这里，差肯定不会差。对呀，但是你要看这个价格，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这2年，从前年尤其去年，就是我们现在感觉到最大的一个问题，就是现在5星级酒店和街边小店都在做一个最大的挑战，叫外摆。我不知道你看没看过，就是他建了一个快餐车，对的，摆在门口。为什么摆这个快餐车？因为他的酒店招牌很大，5星酒店或者高档酒店，老百姓不敢进去，因为消费太高了。他就做一些最基本的民生的放在门口。那这个日常，比如说红烧排骨啊、红烧肉啊这些菜，可能一份25、35，那这个老百姓日常能消费得起的，这些基本运营能够满足他，比如说日常的员工的开支，那他还能生存。不然如果没有外摆，这些酒店全部都倒掉。
而且我前2天听说这个，我看那个也是抖音，就南京有叫金哥私房菜的，这个也是个老牌的南京菜的。它现在里面甚至都会卖面条了。以前它这个私房菜，它是炒菜的，就是我们说的这个高档的，高档的。它现在卖面条了。来，我们吃吧。哎，来。这是你们这里外教喜欢来的一个餐厅。对，因为离单位比较近，经常会比较聚会的。现在喜欢到中国来的外国人，这种年轻人多不多啊？外教？没有以前多了。没有以前多，以前很多，现在没有以前多了。我去年去了一次越南，去了一次泰国。哇，越南他们说现在不错啊，人特别多。那个我感觉像我们中国的，10年左右。就是你会看到很多人就跟我们那时候做这种 promotion， 在大街上做广告，然后呢各个厂商搞活动。我去越南就是这样的，满街都是人。你去越南什么地方？胡志明。他们一直叫我到越南去玩，我也没去过，等有机会吧。越南的河内和胡志明就是一个北，一个南，差别蛮大的。北呢相对比较保守，它呢就是跟中国离得比较近，原来历史原因嘛。南越呢是法属殖民地嘛，以前的叫西贡嘛。对，那个地方呢就是它就比较开放，它这个相关的以金融和IT 科技为主。北越那边可能更多的政治中心，然后和一些这种工业为主。你去多少天？10天，也就是旅游的了。对，因为我2个法国兄弟在那边所以我去了，就他们负责接待。都很便宜的吧那边？不贵，一碗生烫牛肉粉，10块钱，折合人民币了。对，然后还有他们那个就是叫最有特色的就是那个什么，他们那个法棍面包，三明治，但是那个价格差别很大。机场里是他们那个西贡的机场里是按照 dollar 去算的那个面包，比如在西贡机场里7刀，在外面人民币可能6块。哎呦喂，天哪！这个差的不是一点点啊。对，是。好一点。搞这个炸鸡。我跟你说啊，我昨天在新街口吃了晚饭，然后呢就走回酒店，结果就在你应该蛮熟悉这个地方，汉中路。新街口不是汉中路吗？金丝利也是汉中路，就从新街口走到金丝利大概也就走15分钟不到。这一段路上，沿街的店铺关门好多好多。这种普遍情况，现在在中国就在这种地方，这种 location 啊，你想想看，现在以前就像你说的一样，这种 location 绝对不可能有空铺的。但现在你不要说这种，就是不管什么地方都有空铺，而且如果地段差一点的话，不能说10铺9空吧，有点夸张，但是空个5、6个是很正常的。新街口那边我估计你空铺能看个5、6间空铺。就那么点的距离，应该有。对，很多很多，真的是，我就想说，这种地方没有办法，因为现在实业实体整个房租，你想想，新街口再过去一点，就是上海路，上海路边上，就南京的几个大医院都在那儿，中医院、什么口腔医院、眼科医院、整形医院都在那儿，好像。你说中国不是说起来，什么地方都不行，医院里生意最，还有东西啊。没有了。我们这个套餐太多了吧？没有了，最后2个。
不是医院里人最多嘛，医院生意最好啊。它这么大人流的这样地方，地铁口啊，这个店有一个商场，我看就1楼还可以，2楼基本上3楼都拆光了里面。它也是一样的呀。人流量大是因为老百姓做民生类的这种生意，比如说你吃的东西可以的，但是其他配套的，你像没有办法的，关小一点。其他配套没办法的。你除了那个地方，你刚刚看那个商场，我忘了叫什么名字了，应该在那个附近，它2楼有健身房，有什么的。那除了民生类，你看就是各个餐厅，而且它都是做病人生意，应该不会太贵的。那除了这个以外，能有什么其他的？而且现在实验对于我们，其实从我的角度来看，没有什么可以做的。老百姓没有技术含量，除了搞餐饮以外，就搞这种药店，然后其他药店开的好大。但是药店现在也倒了很多，药店是啊，也倒闭很多。不是生的对吧？对，我把它放进去了。有的人很喜欢吃生的，它这个呢，这个蛋其实是可生食的，它是给你蘸，但是我一般还是助手，因为我前一段有一次急性肠胃炎，又吐又，哇，那个要注意。对，我到海外，我尽量不吃生的东西。我到泰国也是，他们跟我讲说这个一些什么，就像广东的生腌的类似一样的。我害怕，我不敢吃，因为我就担心这个肠胃炎呀什么的。因为我本身肠胃比较敏感。但泰国东西我觉得消费啊还可以。而且就像怎么说呢，像这种店，它所谓的生食鸡蛋也讲不清楚，不好讲，对吧？一句话，对自己负责任，烧手比较好。对。哎呀，你看到中午茶其实也没什么人，这个楼下倒是外面没什么人。现在呢，这种餐饮店其实我觉得生存起来还是蛮困难的。他怎么活下去啊？真的是。现在就是大家都在八云隔海，各显神通啊，想办法活下去啊。他们通过平台做一些促销，做一些套餐，无非就是吸引人流嘛。所以我跟你说蛮有趣的是，我不现在吃什么东西，我都直接摄像机架好。有的时候，人家看到我摄像机来啊，会送东西的。他就觉得，对啊，他就觉得反正你帮我拍了，那我送你东西啊。现在很多店主他也不知道，吃人嘴软，拿人手短，对吧？你送我东西，我还能说你坏话吗？昨天我就跑到新街口，我是逛一逛，然后我找到一家那个大众点评网上吃河豚鱼，就在新街口的那个商场楼下。我当时以为说，哎呦，就说这种地方都是游客嘛，会不会被人沾一刀？但事实上证明呢，这家店倒还可以，就是我觉得说还是物有所值的。我觉得整体目前在南京这种商业环境也好，或呈现也好，我觉得没什么问题，不用担心。就像我们说的被宰啊什么的，对，有一些不叫被宰啊，就是他就是不正宗嘛，就是比如说你说上海，你在上海吃饭，你比如说到城隍庙，那到豫园，那就不好办了，对吧？这肯定就是给，就像你如果到了城隍到豫园，但你要南京到了夫子庙什么的，对，那就不好讲了。对啊，你南京人会到夫子庙，到新街口吃饭，我想大部分也不会，就像上海人不会到南京路去吃饭，对吧？那所以我到了那边，我第一个反应说，会不会是一个就是专门才外地人的？但其实后来事实证明那家还可以，48块钱的。这不叫省照啊？不叫老南京菜啊，它其实还是一个连锁的，你别说就是有几家店，那么正好那边是一个新街口店，
所以我在新街口店吃的48块钱的河豚鱼套餐，那还可以性价比的，蛮高的。哎，还可以的，可以的。然后这河豚鱼是现做的，哎，我觉得说，是但是可以的。现在这种河豚鱼，它都是从工厂出哎，对，来肯定是养的呀，那养的，不能说预制吧，它是都已经解剖好了，啊，然后呢，它只是在店里面再去加工就好了。那个肯定是。但你也不要求他什么现活捉一条什么野这个生的，还给你杀，还你什么48块钱，你看我。所以我们以开玩笑嘛，48你还要什么自行车？对啊，我跟你说，那天我在广州，我不是在广交会嘛，嗯，我住在广州的时候呢，我时差凌晨就醒过来了，2点钟醒过来，然后洗完澡什么弄好，3点多钟我有点饿了，我就想看看外卖，就点外卖，点外卖以后，我想喝杯咖啡，还有人送咖啡送过来，你知道说半夜3点多钟，凌晨3点多钟送过来，16块多咖啡拿铁送过来加运费，你想想看。在广州这个美食天堂啊，它这个你凌晨3点4点还是有那种有的呀，对呀，很多就是关键很多的。是就是说还有人帮你送，对吧？还有人帮你做咖啡，还有人帮你送咖啡，像国内这一总点，我觉得共也就16块钱，你搞什么搞？你这一点在国内，我觉得你还是很享受的，对啊，就便捷性或者说多样性，还是很享受的。你但是在国外你是不可对啊能想象的，凌晨几点什么叫开玩笑，哪不可能。有什么？你16块美金也别60块美金，在我们这儿，你要3点钟喝咖啡，我不认为有人会帮你送过来。在中国，这个我觉得这一点目前哎你在国内是后来我觉得不好意思，我就跑下去给那个小哥打了个赏，真的是来欢迎来南京。哎，好，3点多钟哦，你这个事情。而且后来我问那个小哥，他说这一单是单送。你知道平时那个小哥他其实是就是一单送一车，他好几单嘛，一个顺序。他那个半夜是单送，单送一单，帮我送过来10几分钟、20分钟，只有6、7块钱这个在国内的快递也好，网约车也好，啊。它的收入其实并没有想象那么高。平台对啊从你平台我了解的平台这个佣金啊，抽佣好像是抽佣蛮多的25%。对，但是呢，就是后来我也了解一下，就是说他们说，如果你开专车还可以，专车是在上海，如果你开专车，但是专车呢其实有个门槛的，就是你这个对车有门槛，对吧？嗯，然后呢，有很多其实就比如说外地的到上海，他那个其实是付不起这个钱的，他那种网约车、快车都是租的，问租连车都买不起，他问租车公司租。他那个网约车，他要求对轴距，对的然后他要 B 级车才可以做对 BBA 这种才可以做那个网约车，就才可以做是专车。专车，对的。还有一种车就是豪车，啊，豪车就做了。华网约车。他说专车一个月在上海，你当然你也得卖力的开，不能什么3天打鱼2天晒网，一天大概要开8到10个小时，1万块是可以拿的。啊，那还是可以。哎，那么你想想看，有人说你要开10个小时，但是你想想看多少人拿不到1万块钱啊？好多人拿不到的。对啊，我了解到，就是现在开网约车，他们跑这种快车的，他们一个月一天要跑到15个小时以上，要，才能真正的赚钱。是的，而且我前2天看那个新闻说，国家在出台一个新的政策，就是不允许他们超过好像是是的， 10小时是多少小对的时呢？。所以人家不开玩笑网约车开始抱怨嘛，说这个那他们没有办法挣对钱。，没办法，我要不然他们重新拿2个碗给我，这个碗不是装好啊生蛋。好啊，服务员啊，你可以帮我拿2个新的碗吗？谢谢。哎呀，都不容易。是的，好，谢谢你啊。好，谢谢，那这个给你。啊，这个帮我吃了，对。来，没拿吃。来，开动来，我再吃一块小炸鸡。我们这一段这个民生类，我觉得成本还是可以的，可控的。你像到市场上去买菜什么的，其实也没有那么贵。这2天黄瓜只有1块5一斤。你家里你买菜啊？我买菜的呀，哦，我也要烧饭的呀，我不知道啊，我知道的。而且就是对这个民生类的，像南京的蔬果，
它也从去年开始进行一个改革。它向盒马生鲜什么去学习嘛，因为以前盒马生鲜它这个份数比较小，品质比较高，都用那种保鲜膜，一小盒分装。那现在蔬果超市以前是粗放式的啊，现在它也分装了。而且这个我记得昨天我看了这个金针菇400克，只要好像是3块钱，3块9毛钱还是2块9毛钱，那便宜的，哎，很便宜的。口味可以，可以，所以你们几个外教喜欢到这里来吃啊？对他们经常来。那你自己，你今天不吃生的东西嘛，所以没有对点其他的，也点了一个这种，我看一个小套餐，还蛮舒服。我主要早上吃的多，早上你看我吃那个大油条，我看到了，南京这个这么大一根油条，当然啊，他们说这个油条卖15块钱嘛，就油条只值5块，这个帮你剪油条的流程挂起来值10块。10块。因为油条本身没什么花头呀，其实油条搞不出什么花头的。这个东西不就是我们说的，同样一个产品，它经过了不同的这种策略的架空改造，产品溢价就出来了。对啊。哎，这个鸡蛋味道真不错。我这次比上次吃的东西多了哈。啊，对，上次你是刚刚那个开好刀对吧？对，几年了3年了。 ？3年了。所以恢复的也蛮好了啊。恢复的蛮好的，我觉得。状态很好。哦，好烫。慢点吃。昨天南京还很冷。哎，昨天早上下雨嘛。今天天气变好了。这个筷子它设计的蛮好的。对，两头，一头可以给你夹菜，另外一头你公筷，相当于。哎呀，蛮好。我是明天走，明天走，今天再住一晚。明天回上海。回上海。上海呢，然后待几天还是？上海我没有其他出行计划。我下个礼拜1要去台北啊，我去台湾转一圈。哎，对了，那现在去台北，这个要办通行证吗？还是什么？要办的，要办的。是这样的，就是你如果仅大陆身份，目前还没有完全开放。你呢？因为我有美国绿卡，所以我可以在海外办一个入台证。但是我办了入台证呢，大陆这边是不认你这个入台证，是不让你直接去台湾的，所以我得先飞到香港，从香港去台湾。对，
哦，那你的入台证是在我在美国办的，啊就台湾驻旧金山的那个办事处。啊？对，我前2天我看看新闻，我也听说了，就是好像是说那个是，郑丽文不是到大陆来了，对对对，说到上海，中餐厅，说马上要开放。上海和福建好像是对，开放。但是现在没有细则，只是说这个事儿。哦，所以你刚刚说去台湾，哎，我想，好多年，又有几年了，不让去了。嗯，有蛮多年了，就疫情以后没让去过。你看疫情到现在已经是6年、7年了，六年头了。19年到现在，对吧？今年已经是26年了。嗯，哎，现在多难啊，各种各样的难。没办法，按部就班，过好自己小日子，是啊，努力踏实工作。然后我到台湾大概1个礼拜，哎，我还有些台湾观众来，哎，台湾观众也很热情，跟我说，哎，你来，我们带你去喝咖啡，我们带你去转。还有些在大陆的人，我也不知道是他们怎么样留在台湾的，反正就是大陆的人，他是，比如说是上海人在台湾，那我也不知道他怎么留在台湾，反正他可能有的是有的是嫁到台湾工作，有的是嫁到台湾吧，应该不是女的，哦不是那种陆配啊。昨天我在见张琳那个朋友，那个酒店的总经理，那个女的，她是陆配，她先生是台湾人，所以她说她下个礼拜去台湾。我说哎，这么巧，我下礼拜也去台湾。我认识一个是嫁到南京的台湾人啊，对，这种情况也有。在南京也很多年了。嫁到南京的台湾人，那么他的先生其实就是陆配，对，他是可以去台湾的，有这种身份。叫陆配，大陆配偶啊。啊，就台湾人的大陆配偶，陆配嘛。我第一次听到这个名字。哎，有啊有啊，所以现在不是网上有很多那个陆配，就是怎么说呢，就嫁到台湾的大陆的女生，然后在那里喊嘛，就是做网红嘛。反正就是在国内的媒体上啊，就说啊，台湾快点回归啊什么的啊，就是反正，反正也是为了吸引流量。对，现在有的人他这个怎么讲呢？为了出名不择手段。哎呦，你看我们这么小一份套餐，我们两个大老爷们儿都不一定吃得完。我 OK 了。对，我其实也 OK 了。这个套餐还好，蛮好。好吧，我们吃完了，我们就录到这边。好，大家拜拜。